钻石呢，就扯到了黑珍珠这个名模。俊仁，你还记不记得黑珍珠很凶的？他以前闹出新闻都是什么打了什么助理 在饭店扎电话。后来你记不记得他有一次还是因为这个出庭，结果还派他去扫厕所，他还穿着皮草在那边扫厕所。他怎么怕这个总统怕成这个样子？我讲一个简单的例子，我想各位观众朋友可以很清楚的去了解这个叫 Charles Taylor 的那个总统到底有多恐怖啊。他在1997年的时候，他是当选赖比瑞亚的总统。那当时跟他竞争的那个对手呢，只得到 10% 的选票，就是赖比瑞亚现任总统叫 Aaron Johnson。 那当时他获得 75% 的选票支持当选总统。那为什么大家会觉得说这个人为什么可以得到这么多人的支持，比马总统第一任当选的时候选票的比例还要高？他当时呢，大家对于他的这个口号有一句话是这么称呼，叫做他杀了我爸爸，他也杀了我妈妈，但是我得把票投给他，因为他们觉得说我如果不让你当总统的话，那我可能又要面临到内战更可怕的威胁，所以我宁愿让你当总统。虽然他当了总统以后，国家还是没有得到和平。哎呦，真的好可怕！他们从小就这样训练人呐、啊。我们看到，不管是《军火之王》啊，不管是《血钻石》，还有一部 Nicole Kidman 演的《Interpreter》双面翻译，有没有？对，里面都是一堆娃娃兵，年纪小小的就枪开始拿起来扫射了。在电影中的娃娃兵剧情啊，是你会发现说这些独裁者，或者是像刚刚我们讲的这个泰勒啊，他训练很多的娃娃兵。那他们怎么训练呢？像电影中曾经描述一段剧情，就是说，我就直接把你的儿子绑来了。那绑来之后呢，作为一些魔鬼训练之后，会让你的儿子到时候连你这个父亲都不认，叫六亲不认，甚至反过来觉得有你这个父亲，他觉得很耻辱，还叫自己的娃娃兵同胞来攻击他的父亲。在电影中这样的剧情其实一点都不为过，因为泰勒，刚刚我们来宾所说的泰勒，据说他就有6000个娃娃兵哇！而且这6000个娃娃兵呢，他不但施予魔鬼的训练，他还喂他们毒品，就是 cocaine 骨科碱，让他们上战场的时候，犹如我们以前太平这个叫义和团一样，刀枪不入这样子。那我们来看看你看看在非洲这些国家，不止只有赖比瑞亚，包括莫桑比克，包括索马利，还包括这个狮子山等等，用骷髅头当足球，他不是踢足球哦，那是骷髅头哦。你知道吗？就是说他要让这些娃娃兵是我们所谓的这个人的器官或什么完全不恐惧，是生命如草芥，就是生命如草芥，然后毫不恐惧，就先让他们踢骷髅头来当 entertainment， 来当娱乐。好，那我刚才讲索马利亚政府军啊，有没有？他们政府军对抗中说，什么叫政府军对抗中说？代表他就是游击队，他就是反抗军。然后呢，有些国家他政府军也用娃娃兵，让娃娃兵打娃娃兵啊，那这个都小孩子这样自相残杀啊。倩玲，你知道吗？有时候大人他还会就是会把法律放在眼中，所以就会有一些国际的这些战犯法他会遵守。娃娃兵打仗哪有什么什么，比方说什么战俘啊什么，没有，就是把你杀到遍体鳞伤。我们来看一下持枪的未成年娃娃兵，这是这个样子他们引以为荣全副武装的娃娃兵，连枪榴弹都可以使用，这我都不会用好，那导播，我们来看下张照片。为什么我说他们引以为荣？我们先来看这张，娃娃兵在安检点要求跟他年纪一样的人开箱安检。什么叫跟他年纪一样？大概就是10岁上下，最小可能7、8岁，最大可能12、3岁这样子。他们年纪还小，没有道德观念，他们认为这样子很了不起。军事兵呢会告诉这些娃娃兵怎么样使用突击步枪，比方说什么AK-47 啦、M4A1 等等。参加阅兵仪式，还有阅兵的娃娃兵也去阅兵，要他跟领导人效忠，要效忠为什么会要效忠？这套是哪里学来的？等一下我们有来宾会补充。然后你看抢来的武器，我们要知道武器就是钱因为武器可以换血钻石这些娃娃兵在非洲过着不见天日的生活，甚至还有女娃娃兵被国际披露，也有女的娃娃兵啊。对，比方说你年纪够小的话，你就去当女娃娃兵，但是你的命运很惨，因为你白天去打仗，晚上还要当性奴。哎呦我的天哪！不过这个有华兄，你还记不记得上礼拜我们在节目某一集里面，我问你说，你觉得人性本善还是本恶？你说本恶。也许他们不是人性本恶，但是小孩子嘛，你怎么教他怎么做嘛？不，因为他们这些娃娃兵都是战火孤雏，战火孤雏是父母双亡，根本没有人照顾他。那一些所谓的军阀或者叛军呢，他们就吸收了这些人。那吸收了这些人，都是命令他们从早上7点到下午5点，你都要给我做事。然后那你在做事的整个的过程当中，他会派你先训练你担任伺候。所谓伺候的话，就是侦察兵。
那侦察兵的话，我们双方打仗，一个娃娃兵在那个旁边，那你不会引起注意的，但是他会通风报信。等到差不多过了8岁到那个10岁这个阶段，他教你拿枪。那他教你整个拿枪的时候呢，那个时候他会叫你自己去杀人，他会用杀人来练胆。那练完胆以后，就是差不多等你升了副班长或者伍长的时候，他就教你如何对付你的敌人。所以就是说，整个的娃娃兵在非洲国家非常普遍，不但在非洲非常普遍，在亚洲也有一个国家是有娃娃兵，不是北韩，是缅甸。哦，真的？哎，对，都是12岁。那12岁的时候，你要知道，我们看《黑鹰计划》，我们看《黑鹰计划》这部电影的时候，哈，索马利亚叛军怎么样？他叫18岁的全部都那个站在楼上，站在楼上用那个 RPG 还不是防空飞弹，他就是说差不多方圆2-3公里以内，只要看到那有直升机过来的话，就马上通报。好，通报到总部的时候，那最后他们会在楼上用那个 RPG 开始对准那个黑鹰直升机，就是我们讲的现在台湾也有进口的黑鹰直升机。那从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得出来，从8岁到18岁，当他有10年作战经验的话，他杀人如麻以后，这种人他的一生你再去改变他的话都永远不可能。所以很多美国好那个好莱坞式的电影拍的时候，你有没有发现跟叛军的首脑讲话还好，可是跟这些娃娃兵通通讲不通的，因为他的观念里面就是这样子。因为呢，我杀人杀成习惯了，如果不让我杀的话，我还有点不习惯。我的妈呀，这个总编辑，我们看到他手上拿的是枪当玩具哈，那然后呢踢早上踢的足球是骷髅头，他们有没有像我们小时候那种童年稍微正常一点的事情可以做啊？其实这就是西非这个动乱国家的这个悲哀哦，在这个地方的老百姓，特别是小朋友。他所每天面对的就是战争，那战争结果他不是杀人就是被杀，就只有两种悲惨的结局。哎，被杀就一生就没，杀人以后，可是他一整个人生其实都在这个阴影底下生活。哎，曾经有位苏丹籍的这个娃娃兵，其实他后来就回忆，他说他回忆当时他第一次拿枪的时候大概是8岁，七八岁，然后第一次开枪的时候也差不多那个年纪，然后他会开枪的时候还会发抖。哎，可是真正开枪杀了第一个人以后，他就觉得自己很勇敢，已经是一个男人。哎，就觉得杀人这种东西对他来讲这不是什么事情，也没有罪恶感。然后这就变成后来所有娃娃兵一个普遍的心态。再加上这些派系在训练娃娃兵的时候，会利用真的杀人，然后还有洗脑，还有日常生活这种把人头当足球踢的这种事情，让他们灌输这种残忍而且逞凶斗狠的这个个性。也因此娃娃兵其实不止当时变成一个人家战斗的一个工具，他未来的人生其实永远在这个阴影以下，我觉得这才是他最悲哀的地方。对啊，俊仁，战争结束了，但是你这一辈子大概都毁了吧。有一部电影啊，那叫第一滴血，他的第一集那时候那个史威斯史东演的那个 Rambo， 他刚打完越战回到美国嘛。那其实他回到美国第一集里面讲述，其实他在那个社会化无法融入的那个情形，因为其实他是一个等于是一个特战的队员，他的技能就是杀人，他的技能就是作战，他的技能在野地生存。但是这些技能回到现实社会，他要工作，他可能找不到工作。那加上你长期在战场里面生活，你可能就是目露凶光啊。那可能没办法很和善的跟人群互动，所以他自然就会有一个反社会化的现象。那我们去想这些孩童，他们可能从十几岁他们就遭受这样的训练，这样的教育，他当然不会有我们正常人受教育以后得到生存的技能。那在美国有一位战地记者，那在他后来写过的回忆里面提到，他曾经采访到一位叫做阿布的当地的一个反叛军，他11岁的时候就进去受训了，那才4年之内他可能杀了无数的人，后来变成一个领导者。那当赖比瑞亚的那个内战结束以后，他就庞然若失，他不知道自己要做什么，最后他还是只能跑到那个象牙海岸那边去，跟当地的叛军就结合起来继续打仗。因为当和平来临的时候，他否定了自己，他找不到自己的生存价值啊。对，所以我们要去做这样子的那个价值观重建，即便是像在美国或者是台湾我们这样的先进社会，你可能需要非常长的时间，包含心理医师，包含监控，只要花费非常多的社会资源，更何况在非洲这些东西通通都没有。所以这些小孩的未来他们还是可悲的。不过有华兄，所谓的娃娃兵是从非洲大陆开始的吗？
应该讲最早，假如以欧洲来讲的话，是纳粹德国，因为第一次纳粹希特勒那个纳粹，对希特勒，因为纳粹德国的时候，他是第一次世界大战刚刚结束，有很多战火孤雏，没有人理他们，他们就在沿街乞讨。然后希特勒看到这种现象，就那个命令那个希姆莱，你成立一个党卫军，就专门吸收13、14岁的，一直培养到升到少尉、中尉等等那些，而后执行屠杀犹太人政策都是他们。那这些战火孤雏，第一个他为了生存，第二个要填饱肚子，那第三个受到国家元首的重视，他很有成就感，这是他一生都没办法达到的目标。那现在整个非洲，除了希特勒这样，现在整个非洲，各位去苏丹、索马利亚、乌干达、赖比瑞亚、狮子山共和国、津巴布韦、罗德西亚，全部都是娃娃兵，全部都是娃娃兵。各位晓不晓得 AK-47 一把枪多少钱？你们想都想不到，$100。在武器现货市场，$100你就可以买到 AK-47 步枪。AK-47 步枪的话，它可以连发的，它那个性能非常的好，况且它操作简单，维修容易，所以枪支那么便宜，而这些娃娃兵要那个生存，那这两者勾结起来的话，刚刚好就成为这个现在非洲大陆独特的现象，跟缅甸的独特的现象。不过赖比瑞亚这个前总统，他的这个杀人如麻的暴行，双手沾着血，竟然跟台湾扯得上关系耶。马上回来。